你看这台空调我已经卸下来了，一台 LG 的。你像咱们回收这个旧空调啊，主要是看它的重量。你看它的内积重量是8公斤，外积重量是33公斤，也就是说这台空调有70-80斤重。最主要的一点呢，它这个管儿是铝管，它这个管儿是换过的。你看，这是铝管的，看到没有？是铝管的。如果要是铜管的，价格可能给的高一些。它这个是铝管的，而且这空调是坏掉的。我拆的时候，这个线呢直接给它剪掉了，也没有收佛，把这里给它关上了。大家都知道，这个 LG 的空调啊，做工还是可以的，但是它是用不用自己的压缩机呢？一会儿咱们看一下 LG 的空调是不是用的 LG 的压缩机。好，我给大家拆开看一下。看到没有？这空调拆开就是这个样子，这就是这个压缩机，这是这个电容。LG 的电容啊，它是风机电容和压缩机电容是在一起的，你看是在一起的。这是这个风机，这个壳啊，它跟设计的方法也不一样，它上边这个盖和前面这盖它是一体的。咱们看一下这个压缩机到底是什么牌的。好，这里我打开一个缝，你看。是不是？这个压缩机确实用的是自己的，也是 LG 的。不过 LG 的压缩机啊，有一个缺点，也就是说它用时间长了，它这个油啊，它会变黄。你看，我没收服，它这个油，你看压缩机油已经是这种黄颜色的，跟这个变质了。正常的咱们这个压缩机油应该是透明无色无味的，它这个就有一些变质了。不过整体做工还是可以的。这就是这个空调，你看它这个管子还是挺密实的，是不是？也是单排管，它这也是单排管，这是这个风机，整体做工还是可以的。好了，视频给大家分享到这里，我们下期再见。